现主席来到咱节目现场的是我老家的病院的院长陈国强陈院长，小强医师你好。于燕姐好，各位听众大家好。他是怡和牙医诊所的院长，地址其实就在我们电台下面而已啊。你看今天请谁中来到很丢但是今天要谈的蛮严重，就是睡不好的话，牙齿也会不好吗？怎么会这样呢？当然今天要谈的问题就是很多人都有问题，你有没有半夜起来夜间磨牙的问题呢？你有没有半夜听到拱叽拱叽乖乖的声音？因为你的枕边人开始恐怖磨牙，就被这个磨牙的声音吵起来呢？根据研究，普通的民众大概有100个里面有8个有磨牙的习惯，70%的磨牙病人都是有焦虑或压力很大，比例这么高吗？就10个人里面就有1个在磨牙齿。对，研究显示，一般民众大概有8%有磨牙的习惯，那70%的磨牙病人其实是压力跟焦虑是很大的。比例这么高，但是为什么睡到一半为什么是磨牙呢？为什么呢？是因为牙齿不好，还是做噩梦？其实我们都以为睡觉很简单，躺下去就能睡了。可是其实睡觉是身体很复杂的一个工作，那它需要让我们在一整天的日常生活之后要能够休息跟修复。那假如说某个环节出现问题啊，那就没办法让身体好好的休息。那这个时候身体它就会利用这种方式跟我们说，某一个环节出了问题，那我们要去注意说我们是不是日常生活在精神上啊，或者是身体状况上，哪一边没有注意到。那什么是睡眠磨牙症？睡眠磨牙，睡到一半磨牙，代表他有什么东西没注意到？是压力太大吗？通常睡眠磨牙其实有2种，一种是牙齿的角有一种奇奇怪怪，那有一种是呢会咬得很紧，甚至有人会因为这样把牙齿咬裂掉，都会有。所以我们听到的时候呢是有声音的那一种，那我们可能会在把它枕头摇一摇，身体推一推让它再醒来。那这个是因为说我们的，假如说对儿童来讲，有时候是可能在发育期间，脑部发育的关系，那或者是说有些呼吸不顺，鼻部阻塞啊，呼吸道比较阻塞啊，可能扁桃腺比较大这些问题。是。那成人的话，现在还没有说很清楚这个真正原因，可是大部分是因为我们吃东西的咀嚼的肌肉啊，是那被这个神经在睡眠的时间刺激到有关。所以好复杂哦。可是除了有的是大人老人家会磨牙，小朋友也会磨牙，是不是？也会。对，就是你说的脑神经的问题嘛。对。那年纪大了之后磨牙会不会慢慢好呢？其实还是会有，因为比例上的话，成人或老年人我还是比例上会比较高的。是这样。好，那磨牙可能牙齿会不舒服吗？那个磨来磨去之后会怎么样？那其实牙齿磨久了就有点像我们那个鞋子鞋底一直在磨一样。假如光从牙齿的部分来看，那当然是我们的珐琅质越磨越平，那越磨越平一定会越来越酸，那又不好看。那再来就好像吃了整碗的鱿鱼丝一样，平常睡觉应该吃，过年的时候才会吃比较多。那这样子两颊都会开始酸了。对，这样很容易想象，我们就整个嘴部的肌肉、脸部肌肉啊，那还有那个关节会酸，甚至有些人咬还要就是整个身体用力，连脖子、肩颈都会酸。实在是太累了。那磨牙的症状就是牙齿敏感吗？珐琅质磨耗吗？牙齿不美观？甚至也会头痛，这些问题都会跟磨牙有关吗？对，这个都是磨久了之后出现的结果。那有些人可能还在程度不明显、不严重的时候自己没发现，但可能是在定期洗牙检查的时候，我们就发现小朋友的牙齿怎么比较平，或者有些人的牙齿虎牙或者后面大臼齿都磨得特别的平，
对，那然后你就会跟他说你晚上磨牙对不对？对，他说我不知道通常都会说不知道，那这个时候就要问家人，大部分都真的是有，另一半就会知道了。对，可是很多人是独睡的啊，那会不会磨得不均匀？这边的虎牙没了，这边的虎牙还有？也会有，因为我们牙齿咬合一定平常当然一定会用比较好咬的那一边，那磨牙的话，其实也不可能完全对称。是，所以你说这个造成磨牙的不自主的动作，它的原因有很多很多嘛，对不对？是啊，它的磨牙的机转并不明确，但是不是吃药也有可能造成？也会，例如什么药？像是有些假如说压力比较大的药物，或者是精神科安眠药，安眠药也会造成磨牙。会，对，那当然帕金森氏症通常也容易造成磨牙，是不是？对，还有一些我们讲的舞蹈症，亨丁顿舞蹈症，其实跟神经，我们神经活动大脑跟到我们手脚，就是全身活动的这个机转有关系的，都有可能会影响到。这么严重。那么所以磨牙之外，还有另外一种，你说它会伴随着打鼾。睡眠呼吸中止症，说梦话、自残、暴力行动。哎呀，那所以这个高嘉瑜今天新闻最多的，所以高嘉瑜要看看他的另外一半，他的新男友是不是有因为暴力行动嘛，家暴，会不会他会磨牙？还有一种叫做睡眠瘫痪症，这又是什么？就是我们俗称的鬼压床。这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因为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其实有时候就是会有深度睡眠跟浅层睡眠。那有时候醒来的时候应该就是在浅层睡眠，可是有时候突然睡眠被打断了，我们觉得脑袋醒了，身体好像没有醒，就觉得好像不能动弹。那个我们就俗称那个其实就鬼压床的感觉。所以就是鬼压床就是这个睡眠瘫痪症。是你有时候就觉得恐怖有一点意识，可是全身不能动。对，但可能过了一下子之后，那稍微放松，稍微醒来，那手脚又可以手指动一动，脚动一动，又恢复正常。但可能伴随这个时候磨牙。可能在自己醒来发现这件事情之前就会有了。是这样子吗？对，好，那有一些人说，假如说一个人多久没有睡觉，那我们可能真的会疯掉。那其实每天睡不好，那真的也是会影响到我们精神的状况啊，所以才会说，我们可能会平常变得比较暴躁。对，但这个因为睡觉的时候我们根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可能遭殃或者被吵到的真的都是另外一半或者是家人。到底是你磨牙的时候是你老婆的心情不好，还是你心情不好？被你吵起来的都是另外一半嘛，所以应该是另外一半心情不好才对啊，是不是？那到底睡眠呼吸中止症或是磨牙这种，男的多还是女的多？胖的多还是瘦的多？现在其实磨牙症的族群应该可以说是有点文明病的族群会最多，像是年轻人啊、高教育程度啊，或者是说在生活上抽烟、喝咖啡或酒精消耗比较多的这些刺激性的物品摄取比较多的人，或者服用安眠药啊、压力比较大的人都会有。那男生女生其实因为现在大家生活形态差不多，比例上并不会没有什么明显差别。是这样。但是当然，如果你晚上睡不好，你白天就会度孤，精神不济，没办法专心，脾气会不好。当然日积月累，我认识很多朋友，他其实白天都看起来很正常，都非常优秀，可是到了就是长期来看，就常常有黑眼圈，因为就是睡不好。但人家还是一样照样考第一名，还是非常优秀。选举还是每年都选上。但是你问他，他其实也没有什么不舒服，甚至让他像有一个朋友就跟我说，他常年来就是都睡不好，天亮了之后才会睡着，吃安眠药也吃久也觉得没有必要，反正晚上就起来看书。那这种人的牙齿一定特不好吗？对，其实因为牙齿其实还跟身体很多状况有相关，那我相信在久了之后呢，就是真的是日夜颠倒，或身体没办法修复。那不止牙齿，身体可能其他代谢的情况，
或者是血压那些，应该都还是会有造成影响的。是，好，那当然，所以我们刚刚提到睡眠呼吸中止症，很多的朋友在我们上次提到这个病症的时候，都有特别关切，担心他自己是不是睡到一半就忘记呼吸了。所以来谈谈睡眠呼吸中止症，为什么牙医是特别关切这一个呢？它有哪些的问题呢？那像其实现在我们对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虽然研究了一阵子，但也是初步的了解。那你就可以想象说，睡觉的时候不是应该休息吗？可是那我们以前看电影不是遇到僵尸，我们要暂时停止呼吸。那白天的时候不会有这种情况，那反而是睡觉的时候，好像就是一直遇到僵尸。那他在你身边停留多久？几秒钟，或者甚至停留1分钟，我们就要憋气1分钟。对，那光是白天醒着的时候遇到这种情况，可能就是很痛苦了。那更何况是我们需要休息的时候。对，所以它里面一个当然打鼾一定有，对不对？是。睡醒了之后你觉得很疲惫，但我常常每天都觉得睡不饱，我睡11个钟头就一点都不疲惫了。早上感觉头晕头痛，这个你会有吗？我倒是早上起来从来都不会有。我从我们小姐的时候，大家很容易，很多小姐都跟我一样头痛，很奇怪。我们生完小孩转型做欧巴桑体质之后，就比较不会头晕头痛。但是如果你白天嗜睡、打瞌睡、反应变慢、记忆力减退、脾气暴躁，你就可能晚上睡不好。是反过来看是这样。对，就是会有这些问题，甚至有朋友说他可以开车等红绿灯的时候就睡着了。好啦，所以回过头来，我们来问小强医师，我现在磨了牙了，可能一边歪了，一边都已经没有了，现在怎么办呢？牙医你要怎么帮我解决？其实磨牙它并没有办法治本，因为刚才提到说它背后的原因实在是太多了。那假如说治标的话，最常见的就是制作咬合板。它是一种也就是塑料的材质，那可以装在上排或下排牙齿，让我们在磨牙的时候呢，不要硬碰硬，上面的牙齿一直磨下面牙齿，那当然就是两败俱伤。那让我们的咬合板去磨平。所以睡觉前要戴上去。是。它会脱落吗？它其实是可以固定住的。用假牙粘着剂吗？不用，它那个其实有一点弹性，所以它可以在某一些部分呢卡在我们的牙齿。就把它卡住了之后，但是它还是磨，对不对？对，还是会。它继续磨，只是有东西把它堵住了，就磨起来不顺利。对，会不会睡得更糟啊？有一些。有2种极端，一种是觉得说睡得比较好，通常是隔壁的人睡得比较好，因为没有声音了。对，那他还是在努力磨。对，本人还是很认真的磨，所以那个咬合板上呢，就是久了会有那个磨牙的痕迹。是，然后就要再找小强医师来换一次咬合板。对，看程度久了，像鞋底轮胎磨平了，还是得要换。所以这是治标不治本的方法，对不对？还是所以如果你觉得，可是他还没有发现，他只觉得早上起来精神不好。就发现牙齿一边磨不对了，这时候赶快来找医生报道，牙医那么如果睡眠磨牙症要预防的话，有没有哪几个预防的美感呢？当然就是在我们精神或者是生理上要让他们放松一点。像是睡前的大概1个小时左右，那我们尽量避免激烈的运动，或者是说摄取一些刺激性的咖啡啊、茶、可乐啊，或者是烟酒这些刺激性物质。那另外的话，就是可能好好洗个热水澡啊，那听点音乐啊，那房间用灯光调暗一点，那颜色舒服一点，减少刺激。了解。但是呢，睡前有很多人喜欢喝可乐、茶。来一杯热茶，这可以吗？假如对年轻族群，我相信是会比较影响少一点。但是像我们现在大概过下午之后喝了茶或咖啡，那就很容易睡不着。你是年轻族群啊？现在已经过了。你几岁？
现在快40了。看不出来，小翔医师看起来做笑脸了，但是40岁对我来说，他还是年轻族群。所以每周要练习放松自己，入睡前多泡热水澡，多做深呼吸，做冥想或是瑜伽都可以放松。可是放松身体不一定放松到牙齿啊。它一样可以，就是让我们睡眠品质再好一点。因为假如说，我们上班工作一整个礼拜都很累，那总是要有一天就是稍微保养自己，让就是爱自己一下。是，所以你撬开病人的牙齿，你就知道他有没有磨牙。通常到一定程度会比较明显。对，所以几乎牙医师撬开你的牙齿就知道你的心理因素健康与否，其实大约看得出来。磨牙还是应该早期发现、早期治疗嘛。越小的小孩磨一点牙的时候，到底要不要再去看牙医呢？因为我们都会强调说，固定至少3个月或半年检查。那假如说是小朋友的话，并没有说特别呼吸道阻塞的情况，对，那通常这个年纪大一点，那就会改善。了解所以有的时候小孩轻症状还好，没紧张了。好，那如果这个磨牙已经到很严重了就是牙齿受力已经受不了，甚至要到牙根也要拔掉。有，因为除了磨牙磨到拔牙齿有吗？有，你拔过？有，就是直接牙齿像劈柴劈一半的那一种程度了。就是磨到这么严重？都会有，因为牙齿本身是脆的就像一个碗或玻璃杯打破一样。你帮他拔的时候，那几岁的人？其实年龄范围蛮广的。从可能30-40到50-60。30-40到50-60都有所以今天真的非常谢谢怡鹤牙医的陈国强小强医师来到节目现场最后告诉大家，怎么样才是治疗磨牙最好的办法？治疗磨牙的办法，看医生，定期检查，早期发现，早期治疗，还是要放轻松啦。我们现在欣赏的曲子是我送给高嘉瑜的洪荣宏所唱的《Game 丢人》，拜拜喽，拜。